在民间的谣言中有这样一句话：诸花皆生，悬夫独降，诸子皆降，慢景独生。今天的主人公是慢景，它呢是马鞭草科的植物，它的叶呢是三叶生，中间大，两边小，背面呢有白色的绒毛。它的花呢很漂亮，淡紫色，它的果实呢闻起来很呛鼻，它就是慢景子。慢景全身都是宝，在《神农本草经》里为上品，深受人们的喜爱。慢经在中国的传统文化中也有很好的意义，它象征着吉祥、喜庆、长寿。你们还知道慢经子有什么价值吗？欢迎在评论区交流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